大家好，咱们又见面了。最近国内的文化生活的高潮一波又一波，前一段有伦勃朗的大展，接着又是王希孟的《千里江山图》和《青绿山水画》大展。今天咱们就来谈《千里江山图》。王希孟这个《千里江山图》非常大，高有51厘米，51厘米什么概念呢？就是基本上跟一个课桌的宽度差不多，长呢10米，那是相当长的一件作品。这么长、这么大的一件作品，藏在深宫里是镇宫之宝。可是这件作品到底是谁画的？画的是什么？给谁画的？谁让画的？这些问题。学者们实际上还没有真正的进入实质性的研究。陈丹青在2年前已经在他的节目叫《局部》当中说，这可是一个天才的青年啊，而且画完之后就死了，好悲剧的一个人生，于是就成为一个脍炙人口的故事。真是这样的吗？我们今天来先讨论一下，这个王希孟到底是谁？陈丹青怎么知道他是王希孟？陈丹青又怎么知道他18岁？陈丹青又怎么知道他在画完这件作品之后就去世了？《千里江山图》，据说是宋代的画。陈丹青也说了，是一个18岁人画的。那么杨欣在70年代。第一次真正的进入研究这件作品的时候，他发现这件作品啊，原来在乾隆时期就已经被注入在《石渠宝笈》里面，而且是放在《石渠宝笈》初编，《石渠宝笈》初编都是国宝中之重宝，所以能放《石渠宝笈》初编里的东西，尤其是不在乾隆时期，或者是。在乾隆当上皇帝之前就进了宫的好的作品才能进入初编，那么进入初编了之后，里面就会把关于这件作品的一切材料和信息都记录了。这件作品被录为《千里江山图》王希孟作，后面呢又续了，说乾隆皇上在上面写了一首诗，后面呢有很多收藏家的印，最后呢有2个画跋。画跋是什么意思呢？看了这个画之后，觉得这个画特别好，或者觉得这个画有要说的话，你要对这个画做一个点评，做一个记录。于是拿起笔来，在画的后面，叫拖尾上加一个跋，写上我今天看了这件作品是谁画的，画的什么内容，画的好不好，怎么样，然后署上你的名字，然后呢？再签上日期，这是跋。这件作品的后面呢，有2个跋，一个跋是蔡京，蔡京大家都知道，北宋末年最著名的宰相，而且他在跟宋徽宗做宰相的时候，他给宋徽宗出了很多主意，因为徽宗是一个书画皇帝，他这个书画皇帝的一切的修养和才情，其实在很大的程度上要归功于蔡京，徽宗就变成了皇上。那蔡京呢，几进几出宫廷，一直守在徽宗的身边，给徽宗出各种各样的主意。而蔡京这位重要的人物，就是在王希孟。这个12米长的画结束之后，写了第一个跋的人，所以这第一个跋作者，等于是这件作品的身份证，他来验证这件作品是北宋的作品。这件作品的作者，王希孟学了很多年的画，于是我们就相信这个故事就是真的。在蔡京的跋之后，还有一个跋，这个跋是一个叫李普光的人。这个李普光是谁呢？他本来就是一个普通的和尚，后来呀，到了元代，他的字写得特别好，好到什么程度呢？京城元代的大都就是咱们北京，京城的大小店铺很多都是他来写店铺的名字。
有一天，著名的赵孟頫突然看了一个匾额题的那个楷书，那中气十足，庙堂气、中气、正气全都洋溢在一笔一画十转当中。所以赵孟頫停下来说：“哎呀，当时在书法上能追上我的人不多，但这一位楷书远远超过我。”于是他把这位李普光举荐给了忽必烈，于是李普光就进入了元代的朝廷给忽必烈服务。所以李普光的跋就作为这件作品的第二个跋。你想王希孟这件《千里江山图》的身家何等了得，第一个跋是北宋的宰相，第二个跋是赵孟頫推举的李普光写的一个对这件画的论述。可是当我们真正的仔细看这件作品，就发现有很多不吻合的地方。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作品，这个作品究竟画的是什么呢？是一个很长很长的山水，打开之后那真是千里江山的感觉，一寸之间好像画了是几千里几百里，把十二米的画展开之后，你感觉整个天下江山一览无余，完全是一种君临天下那种俯瞰一切的感觉，真是有一种率土之滨莫非王土的感觉。所以这件作品第一印象太强了，那就是一种江山的感觉，就是一种射击的感觉。但是当你再仔细看呢，看第二眼，你就发现这件作品颜色除了青的就是绿的，天水一色青绿，中间有高高低低的山，远山近山，远水近水，小船大船，客船货船，各种各样的船，也有一些茅舍，也有一些村落，有阁楼，甚至有捕鱼的，有驶船的，有走路的。但是我仔细看了之后有一样我没发现，那就是农田。今天我们不讨论这个，这个件作品非常大，而且关于它的问题很多，今天我们只讨论其中一个问题，就是王希孟真的姓王吗？谁说他姓王？怎么蔡京的跋上没有说他姓王，只说有这么一位叫希孟的年轻人，很年轻的时候进了宫里学画画，做生徒，就是徒弟学画，然后呢可能画得不好，那个意思，这蔡京的意思。后来徽宗呢就觉得画得有点差，就把他打发到图书馆去干活去了，做一个文书，在图书馆查查资料，整理整理东西，这么几年也就过去了。可是这小伙子有志气，不但没有放弃画画，而且用业余时间拼命的画，拼命的画，而且专门画给徽宗皇帝，画完了之后还送给徽宗皇帝看，好几次送给徽宗皇帝，于是徽宗呢还蛮欣赏他，这都是真的蔡京说了，就给了他一些指点。不几年这小伙子马上就明白了，也开窍了，于是在半年之内，这也是蔡京说的，把这张大画画完了。画完了呢送给了徽宗皇帝，没说是谁送的，也可能是通过蔡京送的，也可能他自己送的，也可能是通过其他渠道，这只能猜测了。可是呢徽宗皇帝好像也没有表示喜欢不喜欢，就顺手甩给了蔡京，说你留着吧。蔡京就拿回家了，于是写下这个跋，自己就留下了。究竟谁说他姓王？找了半天，找到了第一个说他姓王的人，原来呀，就是把这件作品送到宫廷里的清代初年梁清标。梁清标把这件作品送给了清朝初年的皇帝，然后在宫里面传到了乾隆的时期，进入了《石渠宝笈》。那么梁清标又是谁呢？他出身不凡，他的父亲当年就是明代的高官，
出生在这样的家庭里，家庭就有很多的收藏，认识很多懂收藏的人，认识很多有收藏的人，自己也特别喜爱绘画，也是一个学霸。1644年，顺治皇帝又入主中原，又把他给招聘到清朝的宫廷里，又给了他当时他在明朝所做的官位相当的一个官爵，又加上他一向关注收藏，自己也有收藏，认识很多藏家，很多藏家在流离失所的时候有很多散失的东西，慢慢的也进入了梁清标的收藏。而且最重要的是，在明清交替之际，战乱年间，很多作品都破碎了、散乱了、失去了或者是损坏了，而梁清标是特别有心的人，很专注的、很特意、很留心、很仔细的，通过他认识的裱画匠和画商，把这些破碎的残片一一的、仔细的都收藏了他的手中。所以他手中不但有非常精彩的作品，而且有非常重要的各种各样的文化上遗留的残缺碎片，这一点对我们理解《千里江山图》很重要。而梁清标是第一个提到西蒙是王西蒙的人，那么梁清标怎么提到的呢？他很聪明，他没有自己说，而是把这个事情告诉了他在清朝同时做官，同时也是大藏家，名字叫宋罗。宋罗比他年轻几岁，宋罗跟他的影响力相当。他告诉宋罗说，你来我家里看画呀，我这儿有一张王希孟的画，这后面有蔡京的跋，这孩子啊画得很好，很，但是呢很悲催，画完这张画没多久，不知是遇上事儿了呢，给徽宗杀了，好像是得罪了徽宗，好像画了点徽宗不喜欢看到的东西被杀了，或者是身体太弱死了，反正就死得挺惨。然后宋罗呢回家都把这些记下来了，记在他的书里。于是这件事情呢，通过宋罗的嘴，这位宋代末年的年轻画家西蒙不但有了个姓叫姓王，而且突然他的生平传记又多了一个故事，没人知道他18岁之后很快就死了。这个故事是梁清标说给宋罗听，宋罗往外说，又记在他的书里，就成了一件真事儿。我查了一下宋史，宋史当中确实有一个王希孟，他是太平兴国年间的人，是宋朝初年的，是一个武将，是个将军，跟咱们这个王希孟没有关系。宋史、宋代的笔记、宋代的小说、宋代的一切材料，我过过手的叫王希孟的就没有，尤其是画画的也没有。宣和遗事是专门记载这些对徽宗不利的贬低徽宗的故事的一个书，这本书上没有记载王希孟，这本书上也没有记载一个年轻的画家被徽宗判处死刑，也没有记载。如果有这么一个悲催的故事，悲惨的年轻天才的故事的话，《宣和遗事》这本书一定会记下来。大宋《宣和遗事》没有记下来，在宋代、在元代、在明代都没有任何地方记载希孟姓王。直到梁清标他告诉宋罗，宋罗传出去姓王，那我跟杨欣一样持怀疑态度，他不姓王，这个王是梁清标给他的，王清标为什么要给他，等我们到最后揭晓。大家好，千里江山图又回来了，今天我们就讨论这件作品画的内容和这件作品画的水平究竟如何。前面几集我们讨论这件作品作者是不是姓王啊，后来知道是明末清初的一个藏家给他起了一个姓王，这个王姓。接着我们讨论到了跋，题跋我们发现后面的两个题跋都好像跟这件作品本身也没有关系，
第三，我们讨论了收藏印，最后我们意识到，这个收藏印啊，有很多方，从南宋到乾隆，一直都有收藏印，这是流传有序。可是呢，在这里面，收藏印盖的最多的就是梁清标，也就是那个大藏家。所以最后我们的定论就是，可能就是梁清标，通过他的学术，通过他的鉴赏，通过他对皇家收藏的了解，用手中所收藏的各种朝代的书法、绘画碎片，组合成了一件镇馆之宝。这件作品就在梁清标那变成了一个非常可爱、励志又动人的故事。那么，现在问题就来了：这件作品是一个人画的，还是几个人画的？真的是一个年轻的画家画的吗？现在既然梁清标已经把这三个部分组成了一个被乾隆皇帝认可的作品《千里江山图》，那么我们来看看，究竟这件作品是几个人画的？是一个人画的吗？这件作品为什么梁清标会用蔡京这一段跋来论证这件作品很可能是出于一个年轻人的手？我们仔细看一些局部，就发现山的山头或者山的山石有些勾勒地方用笔还是很弱，所以梁清标是一个非常有眼力的人。这个跋上谈到一个18岁的人的画，他不能画得像一个80岁的人那样老道，因此这件作品其实在很多地方带有一个18岁人的手笔。比如说，我们来看这个局部，这个局部上有很多树，这些树看起来很漂亮。这个绿色分三四种绿色，一层一层的涂上去，这个绿颜色也很厚。故宫不常把这件作品拿出来展出，就是因为这个颜色很厚，这个胶又很脆，每次拿出来颜色都会脱落一大批，所以故宫舍不得碰它，很多年才拿一次。那么这一层一层的绿很漂亮，中间又间隔着赭石色，这个赭石色和淡黄色在这个蓝绿当中显得金碧辉煌。那猛一看，这个局部非常漂亮，非常好看，辉煌灿烂，清凉世界，一片静谧。但是如果我们仔细一看，每一根树的树根，你看正中间这一组树，三棵树，三棵树像是长了三只脚，穿了一个大靴子，杵在地上，而且这每个角都一模一样。你再往两边看，很多树都像长了一个穿靴子的脚，这靴子还不是普通的靴子，是那种特别不好看的那个橡胶皮雨靴，实在不好看。那如果说这样的手笔出自于一个18岁的大男孩子，那倒也真说得过去。可是有些地方还真的不像是18岁的大男孩子，比如说远景隔岸。看到的远景，这个远景呢，画了一个寺庙，有宝塔，有房子，或者是寺庙的房子，还有一些树，还有一些小水岸，还有一些小树和远树，一层一层的推远，这可不是18岁随手就能画出来的，38岁差不多，甚至可能更老一点，甚至你看那些树上的点。就是直接来源于米芾，宋代的米芾《米家山水》，把笔横过来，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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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得很轻松自如、潇洒、酣畅。这不是18岁的人，这种画法，这种远景的画法，跟前景那个穿了大靴子的树相比，显然绝不可能是同一个人手下画出来的。那么这样的画，究竟有几个人来画？这要细细推敲。再比如，有的地方的船画得很拙笨，有些学者就直接指出，这船画的透视啊、造型啊，怎么看怎么不顺眼，甚至这个吃谁的深浅看着都很别扭。船在水面上好像进不到水里，船跟水的关系不是那么妥帖。我们再看这个局部的远景，这个水岸。如果这个船，咱们来估算一下，这个船上坐的这个人就是那个小白点，那个小白点的上半身
包括从臀部到头顶，咱们按它一米算。假如那个是一米，它是中景，这个中景的一米就这么一个小点，远景的那个河岸那么高，那么一个大土坡，那么一个大土墙一样的东西，那还不得三五米，这个岸就跟船不成比例，我就不知道这个船怎么靠到这个岸上，这个人怎么爬到这个岸上，显然是一个捉手，他把握不住这个河岸河堤如何跟水自然的慢慢的过渡，渐渐的进到水里，而画了一个陡峭的壁，只有这样画才能够容易掌握起来。所以呢，从这一点，从这个局部看，这又是伸手画的，只有一个十八岁的孩子，你才能说他经验不够画成了这样。可是你再看画成这个样子的手，居然能画出水面波光粼粼，画得那么到位，那么妥帖，用笔用线勾勒等等，没有一处出错，显然又不是同一个手。无论怎么说，这件作品不可能是一个人画的，而只可能是两个以上的画。在今天我们看到《千里江山图》，分析完了他的作品、他的作者、他的印章、他的收藏、他的画跋，最后我们明白这件作品是大收藏家、大学问家梁清标的大手笔，用华丽的手法拼凑而成了一个皇家的标志，最后经乾隆皇帝提拔，被认可为皇家的标志。所以《千里江山图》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只有中国美术史里才有的一种解构之后的再次构造。梁清标实际是非常深入了解了中国文化，他能够把中国文化的碎片，被解构了的碎片，通过他的理解重新组合，营构了一个新的语境，这个新的语境被他之后的人全盘接受而没有提出质疑。从头到尾看下去，这件作品究竟画的是什么？有一位学者就讨论，这件作品画的不是真的景色，这个学者就是傅锡年先生，他说这是一个创作画，这上面的房子也罢、船也罢、桥也罢、庭园也罢等等，在很大的程度上都是想象的，很可能参照了很多不同的素材，最后组合成了这么一件作品。同样的道理，这件作品上的山水、它的关系、它的瀑布、它的石头、它的山峰、它和水的关系，很可能也像傅锡年先生猜测的一样，不是一个真山真景，是从中国的某一个地方到某一个地方划着船一路看过去，不是这样的。这是一张要表现皇上设计国家江山、千里江山这个概念的一件创作作品。实际上说到最后，江山也罢、山水也罢、社稷也罢，都是直指皇上，这个话最后是要给皇上看的，让皇上看到这么一个大山大水，长达12米，他50公分50公分这么看过去，够他看上一段时间。所以皇上不是在看一张画，皇上是在他的皇宫里巡礼他自己的江山，巡礼他自己的子民。千里江山图很可能画的是一个对千里江山、万里江山的一个缩影。那下面问题就来了，他缩的是什么影？缩的是一个真正的能够用不同的元素来代表整个九州华夏的缩影吗？这件作品不是，这件作品表述的是另外一个想象的世界。这件作品所表现的这个想象的世界，乾隆皇帝很可能想到了。我在后面的学术研究当中将把乾隆皇帝如何想到的，这件作品究竟可能画的是什么，将会慢慢的公诸于众，跟大家慢慢分享。
大家好，上次我们在谈王希猛的《千里江山图》的时候，谈到一个大的问题，就是《千里江山图》的作者都说是王希猛，我就问了一个问题：这个王从哪儿来的？看起来好像是根据这件作品最后面的第一个跋，蔡京所写的，在《千里江山图》这件作品当中，跋又起到了什么作用？这个跋就是我们第二集的核心，跋有没有假的，能不能做成假的跋，是不是所有的跋都能够很贴切地说明这件作品的内容。蔡京这个跋怎么说呢？他说啊，我们仔细来念一下，正和三年闰四月八日次，西蒙年十八岁，昔在化学为生徒，招入晋中文库，数以化现，未甚功，尚知其性可数，教诲欲之，亲授其法，不逾半岁，乃以此途径上加之，因以赐成金，为天下事在做而已。这段话说的什么意思呢？就是1113年，西蒙，你看蔡京没说他叫王希猛，那个时候十八岁，原来是在画院当学徒，可能画得不好，但蔡京没说，放到文书库书库里面做一个小工，就是做个秘书，但是呢不放弃画画，这个不放弃很重要，一直也没画得太好，尽管他不断地拿画画好了之后就送给皇上看看，可是画得不太好，但是呢皇上徽宗觉得这孩子孺子可教，于是就常常的也指点他，告诉他怎么画。咱们知道徽宗是书画皇上，那瘦金书写得好啊，画的也是相当精彩。后来他就不到半年期间就画成了此图，大家注意此图，不逾半岁，乃以此途径，所以不到半年就把这张画画好了，就送给了皇上。皇上呢就夸他了，很高兴，但是没说是夸谁，也可能是夸蔡京，也可能是夸这小朋友，但是呢最后就把这张画送给了蔡京，就说给蔡京听，这是皇上说的最后一句话，就说给皇上说给蔡京听，哎呀，天下的人啊就怕认真，你只要认真做什么事儿，你一定能做成。这段话很有意思，很励志，非常励志的一个故事。但是呢这个跋跟这个画它之间的关系我们来做一个鉴定研究，就像福尔摩斯那样，假如我们假设这个跋并不是这个画上的，先看这个跋，这个跋的高度跟这个画本身的高度不一样，这个跋你量一下，它在画面上也不过35公分高而已，而这个画呢是51公分，上下空的空白留加起来差不多20公分。我想问，如果蔡京指的此画，这个跋上写的此画就是咱们看到的《千里江山图》的话，为什么它上下留这么多的空？而且前面写的松，后面写的紧，显然不是。另外，如果你仔细看看蔡京这个跋的下半截那个绢的损坏的程度，你就会发现它损坏的程度比《千里江山图》接近它的损坏的程度要大得多得多。大家知道，中国的手卷是从左往右卷，先开的是右边。如果要说损坏的程度比较坏的话，那应该是右边先损坏，因为开得多，而左边反倒不容易损坏。可是蔡京的跋在画的左边，偏偏它的损坏程度又远远超过右边的话，这就不合理，两个不合理。所以我有权利相信这个跋未必就跟画是有直接关系的，这一点任何学者在之前没有提出过质疑。所以再回到这个跋的内容，蔡京说此图，那未必就是这个图。再说此图他说不到半年这个小朋友就画完了，
我特别为这件事打听了一个中央美术学院工笔专业画山水的硕士研究生，那手法非常好。问他《千里江山图》你画过没有？假如有一个人请你临摹原大原样临摹一遍，你要花多少时间？他说：“老师，我恰好在读书期间临摹过好几段，大概加起来有那么2米的样子。如果我要从头到尾临，差不多5到6个月，老师我能临完。这是中央美院硕士工笔专业的同学，而且临过这个画，当代的国画颜料要比宋代要方便多得多。他说他要5、6个月才能临完这一张画。我想请问，哪个18岁的人能够自己去构思、构图、收集素材、酝酿，最后点染画完，还要裱起来送给皇上，不超过半年？显然不可能。那蔡京指的此图，未必就是我们看到的《千里江山图》。现在我们就有了三个问题了，三个疑点，说明这个跋跟这张画应该没有关系。三个疑点，我再重复一下：一，这个跋写在的这个卷上下留的空白，远远大于合理的状态。第二，这个跋下半部和上半部损坏程度之大，应该不是附在《千里江山图》之后的。第三，这个跋当中写的内容并不是直指我们所见到的这一张图，所以从这三个疑点来分析，这个跋很可能跟这张画没有直接关系，而是别的人、其他的人把这两个东西拼在了一起。至于是谁拼的、什么人拼的、什么时候拼的、拼起来干什么，让我们在后面的续集里面来讨论。我们再往后看。第二个跋，紧接着蔡京的跋，就是李普光的跋。他这个跋跟蔡京不一样，蔡京的跋好像破烂状况、保存状况很差，而这个跋完全不一样，崭新逼挺，跟蔡京的跋不一样。显然，这个跋很贴切的，跟这张画有直接的关系。但是呢，当你仔细念这一段跋的跋文的时候，你就发现了有一点问题。他说这个画，我在刚开始读书的时候，也就是15岁的时候，决定要念书，好好念书的时候，15岁的时候就第一次见到这张画。从那时候算起到今天，已经看了不下100次。首先，我想问一下，这个他进忽必烈的朝廷里，是赵孟俯举荐的，元代建国是1279年，就是南宋灭亡是1279年。1279年，如果他在进忽必烈的朝廷的时候，咱们算他30多一点，那往回数，也就是在他15岁的时候，那个时候可能正好是元代和南宋之交，元代刚刚建立，1279年前后，那我的问题就是，李普光在被赵孟俯举荐之前，毕竟是个僧人，但他是个跨越南宋和蒙元两朝的人。那么他究竟是在哪里看到的这幅画，并且看了100次以上？再说，既然写了跋，为什么不遵从惯例加一句"又为王希孟亲临山水，千里江山图"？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他说这张画让那个赵伯驹、赵千里、王近清在这张画面前觉得自愧不如，画得确实好，夸得很好。但是下面一句问题来了，在古今丹青小景中，自可独步千载。我想问，李普光看的这张画，让赵伯驹和王近清都发呆的这件作品，真的是我们面对的这张《千里江山图》吗？咱们这张《千里江山图》51公分高，12米长，
李普光是什么样的眼睛，居然敢叫这样的一件作品叫《丹青小姐》？那在他眼里，大景得多大？这也许他看到的所谓的小景，不是咱们这个千里江山。那你可能要问我，曹新元是不是在说李普光这个跋和蔡京的跋有类似之处？那就是跟这件作品毫无关联。对，不能说毫无关联，只是看起来像，但实际上没有直接的真正的关系。可是呢，当梁清标把这三样东西：一，这张画；二，蔡京的跋；第三，李普光的跋放在一起的时候，他所用的手法，那可不是一般的鉴定家的手法，也不是收藏家的手法，他用的是高级的裱画工匠替他裱在一起的，他用的是当代电影的蒙太奇的手法，他把三个毫不相干的镜头啪放在一起，一二三放在一起，于是就产生了一个新的语境，于是就产生了一个新的故事。你看到时候，你的大脑不由自主的就把这三个东西说成一个完整的故事，这就是电影蒙太奇的手法。所以在《千里江山图》这件作品当中，它不但给我们看到了千里江山、大山大水。那就是整个天下社稷，同时也给我们看到了明末清初的一个大藏家，居然用高妙的蒙太奇手法，把三个毫不相干的东西拼在一起，使我们看起来好像是一个故事。电影也是这么拼在一起的，也是这么剪了以后连在一起的。手卷，那么这三个不同的材料。一张画，两个跋，又写在两个跋，又写在不同的材料上面。我有什么证据说是梁清标拼在一起的？这个证据就在全部这个作品上面的收藏印上。等下一集，我们慢慢一个一个印章看过来，看梁清标究竟做了哪些高妙的功夫，使这三个完全不相干的东西最后连成一个完整的、谁见谁都服气的、言说合理的、叙述合理的一个千里江山的语境。这个语境蒙骗过了所有看过这个画的人，不但蒙骗过了所有的人，而且乾隆皇帝第一次看过之后认可了，第二次再看了之后，居然在上面提了一个跋，说明这种蒙太奇的手法在梁清标的手里用得之完美、之有说服力，独步千古。我们下一集再见。